锦衣画外音54，长夜漫漫无心睡眠。大家觉得还行的话，帮忙在头像旁边点个订阅，点个赞，支持一下吧，谢谢大家。接昨晚继续脑补35集表白后，陆毅就这样牵着小捕快，一直走到了河边卖糖画的地方。坐堂的老人笑盈盈，开口就是一句：“这位客官，想给夫人做个什么图案呢？”一句夫人叫的两个人都红了脸，但是没有任何一个人打算否认。陆毅缓了缓，开口说：“画个飞鱼吧。”飞鱼？老人有些疑惑。金夏在一旁补充：“飞鱼就是鲲，北冥有鱼，其名为鲲，鲲之大，不知其几千里也。”说罢他抬头和陆毅对视，两人又甜甜地笑了起来。老人做心领神会状，用小汤勺舀起融化了的糖汁，在石板上飞快地画着，转眼一条栩栩如生的鲤鱼就出现了。金夏大呼：“老板，您画的是不错，可这鱼它不会飞啊。”老人憨厚一笑，陆毅也笑了起来，留下银两将鱼画拿起来，再转交给金夏，说道：“我碰过的鱼就会飞了。”金夏一愣：“大人，您知道了？”“知道什么？”“知道飞鱼对我来说意味着什么？”“当然，你肖像魔依旧，我也知道，今日终于得偿所愿了吧？”“大人，明明是大人向我表明心意，我答应了，怎么说是我得偿所愿呢？”陆毅轻笑：“我也得偿所愿了。”两人又牵着手沿着河边步行，金夏一口一口咬着糖画，吃了一半才想起陆毅，忙将糖鱼递在陆毅嘴边：“大人，你吃。”陆毅看着啃得七零八落的糖画笑了起来：“大人，你又笑什么？是嫌弃我吗？”“不是，只是我不习惯边走边吃东西。”“哼，你就是嫌弃我，以前在依我啃过的鸽子腿你也不吃。”“嗯，不错，有进步，还知道鸽子腿是你啃过的，啃过才递给我，你觉得合适吗？”“嘿嘿嘿，那时候好像是挺不合适的，但现在不同了啊。”“哪里不同？”陆毅停下了脚步，站在了金夏的面前，看着他的脸。金夏突然结结巴巴起来：“现在我们陆毅盯着面前害羞的少女，她的嘴角还有一小片糖，心中有一种莫名的情绪在升腾，他很想尝尝那糖的滋味，可这河边来来回回都是人，他只能把那份渴望放在眼神中，紧紧地盯着金夏的唇。金夏发现了陆毅的呆愣，忙问：“大人，您在看什么啊？”陆毅没好意思回答，手却条件反射般伸了出去，抚上了金夏的嘴角：“这里有糖。”金夏一羞，旋即又浅笑盈盈对着陆毅。陆毅只觉心痒难耐，忙背过身去，深吸一口气，才又抓上金夏的手。看来再一次，自己还需一些心理建设啊。夜色渐晚，飘起了小雨，陆毅牵着金夏回府，金夏摇着胳膊，一路嘻嘻笑笑，陆毅的心情也愉悦到了极致，仿佛今晚刚刚经历的陷阱并未发生，所有的一切都如现在一般宁静而幸福。到了金夏门前，陆毅还恋恋不舍，一直送到房内，两人在床边对视，也不知说什么好，只顾着相对傻笑。终于金夏开了口：“大人，我可以再抱你一下吗？”陆毅还未反应过来，金夏的小手就伸了上前，下一刻就埋在了陆毅的肩颈之间。少女的鼻息在脖梗处轻微撩拨，惹得陆毅微微弓起了身子，轻轻推开金夏的身子，和她拉开了距离。“大人。”金夏有些疑惑：“已经太晚了，我还待在你房内有些不妥，你好好休息，我先走了。”“好吧。”听着金夏不情不愿的语气，陆毅已很是不舍，但他实在不能再待下去了。他转身离去，走到门边又再次回头，来到了金夏面前，重新在他头上印上了一个吻。“金夏，我要一直和你在一起。”“好。”“早点歇息吧。”“大人也是。”
路易收拾了慌乱的心情，快步走出了房门。他特意绕过惊吓的窗外，想让他看到自己离开的影子，却最终停在墙边，没有继续向前。过了一会儿，窗内的灯光灭了，他这才动了身，深深望了望窗内，一步三回头地往自己房间走去。而上次屋顶吻后，有幸观摩到大人出入惊吓房间的岑福，因为归置好马匹之后，担心陆大人会不会有什么安排，就在陆毅房内等了等，快约一个时辰也没见人回来。他怀着难以相信的心情去了惊吓房前围观，窥见了从里面出来红光满面的大人，因为他没有看到陆大人和惊吓出门，误以为大人在房内待了整整一个时辰，这一回惊得他完全不知该如何形容自己的心情。长夜漫漫，今夜又是三个人难以入眠。大家觉得还行的话，帮忙在头像旁边点个订阅，点个赞，支持一下吧，谢谢大家。